作为过来人，我倒是有一些经验想跟你分享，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听？当然。说实话，想要在东城这样的大公司当中生存，经济能力和机遇可能会占到七成，但剩下的三成也很重要。是什么呢？靠山。 以目前来说，在东城，不管你的设计有多么的出类拔萃，如果没有公司里头有实权的人来支持你，那么这些设计终究只是图纸上的一个造型。即使有幸被生产出来，到时候也不知道会被冠以谁的姓名。而就算在一些平台上能够拿到奖或者得到肯定，那么这些功劳和光芒，也不知道会被刻在谁的头上。所以我想告诉你。 不要总是注重能力的提升，也不要仅仅埋头苦干，要懂得看清形势，站好队。我只是一个小小的助理设计师，哪有什么资格站队啊？正因为你有能力、有才华，所以自然有人要求你站队。心言，你是一个聪明人。 知道了，明天就给你发货。为了报答你，我有个小小告诉你。啊？今天有人来餐厅调查你。调查我？就是来调查你的，说的旁敲侧击的，问我你是不是出生在加拿大，你的养父养母是谁之类，乱七八糟问了一堆。那你是怎么说的呀？我当然没跟他说实话了。虽然我知道你出生在上海。 养父养母都不是加拿大的，我跟他反着说的。我说你就是出生在加拿大，出生不久就被养父养母收养了。谢谢你啊，星星。给了他一串混沌的源代码，让他去猜吧。不愧是学编程的。哎，对了，他还给我看了一张照片，问我认不认识照片上的人，跟你什么关系之类的。 照片？什么照片啊？一个40岁左右的男人，冷冰冰的，挺帅的。等一下啊，是他吗？对对对，是他。 谢谢你，您真好，拜拜。如果是林毅在调查我，他不会拿自己的照片去问，难道是董事长？ 董事长，加拿大那边传回消息了，顾星妍，英文名 Danica， 加拿大出生长大，亲生父母双亡，出生不久就被收养，没有发现与林毅相识的证据。
顾欣妍身边的朋友也从没见过林毅。不过，有个意外发现。是什么？顾欣妍是拉塞尔学院的全 A 毕业生，被推荐到戴尔普斯面试，因为与 Arena 产生矛盾，而放弃了入职，选择回国。Arena， 就是那个林毅推荐过来的设计师。是的。这个人和顾欣妍具体什么过节不清楚，但顾欣妍没能进入戴尔普斯，确实是 Arena 从中阻挠。原来他们早就有矛盾。另外，董事长，今天下午2点，全球珠宝杂志的记者想对您进行独家采访。采访？什么内容？针对林夕发布会的。我问过公关部了，他们正在筹办林夕新品发布会，时间定在了1周后。怎么我不知道？对不起，董事长，我也是刚知道的。赶紧查查什么情况。好的，董事长。这次林夕的发布会是林夕系列宣传的第一站，对未来的销售十分重要，所以我希望设计部、销售部以及公关部确保发布会万无一失。坐，坐吧。董事长请坐。林总，我想确认一下，林夕的设计师是顾欣妍，对吧？但为什么我听说发布会名单上面没有他的名字？是这样，顾欣妍只是林夕系列中套件的设计者，林夕系列其他的产品都将由 Arena 来完成。但这套设计的核心和灵魂就是那个套件，如果顾欣妍不到场的话，我觉得有点不太合适。设计部有其他的工作安排。顾欣妍，你当天有什么工作安排？林夕是你设计的，你希望到时候出场吗？我希望可以参加发布会。那就好。孟总监，把顾欣妍的名字加上。好。林夕系列是东辰下一季的主打产品，董事会很重视，所以到时候我会出席。好，继续开会，不打扰了。林总，现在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坐下，正在开会。这几个部门还有什么问题吗？嗯，设计部。嗯。站住。嗯，怎么了？我警告你，你不要以为你攀上了董事长，你就可以为所欲为，你最好收敛一点。Arena， 你什么意思啊？要不是你在背后鼓动，董事长会亲自到会议室参加一个小小的工作碰头会，然后还在会上重新点名要你参加发布会。董事长的安排，我无权过问。顾欣妍，我太小看你了。顾欣妍，董事长请你到他办公室去。好。走啊，不要让你的靠山等太久了。走吧。顾小姐您好，董事长马上回来，您里边请。谢谢。
宝贝女儿，这就是妈妈的办公室啊。哎，这样，你呀，自己坐在这儿玩，妈妈要开始工作啊。看看这个地方，漂不漂亮啊？啊？妈妈，我不想在这玩，我想找赵阿姨一起来玩。女儿，赵阿姨工作的地方主要是在家里，照顾你的生活起居。这里啊是办公室，不是什么人都可以随便来的，懂吗？可是我就是喜欢赵阿姨。哦，妈妈知道了，你喜欢赵阿姨，妈妈也喜欢赵阿姨。可是这里边是董事长的办公室，是妈妈要在这儿做出很多重要决定的。好了，你还小，你不懂，等你长大了就明白了。嗯，可是我现在就想长大。好好好，长大长大啊，去吧。哇，好高啊。哎，新爷，董事长，过来坐吧。哎，最近工作怎么样？有难处吗？嗯，挺好的，谢谢董事长。你为东城做的贡献，董事会都清楚，你受的委屈，我们也都明白。但是东城绝不会埋没任何一个有才之人。更不能允许任何潜规则发生在这里，所以这次的发布会，我才点名要你参加。谢谢董事长。嗯，你回去好好准备一下，最好有一篇关于灵犀的发言稿，把你当初设计灵犀的初衷，以及对灵犀产品的未来展望都写进去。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。嗯，好。来喝茶。每个公司都会有一些人事纷争。但是你们年轻人千万不要因为这些琐事就对自己事业产生迷茫，失去信心。谢谢董事长，谢谢您跟我说这些。好好干，还是那句老话，机会是留给有准备的人啊。哎，来了。新爷，新爷，到底什么情况啊？对呀，董事长让我准备一篇发言稿。这么说，阿云娜说的是真的？什么真的？哦，不是不是，我是说你去发布会这事儿是真的。嗯，哎，我可是听说这次的发布会上可是有《国际珠宝》这本杂志的记者在的，说不定你就成为新刊的封面人物喽。哎呀，你别做梦了！难怪阿瑞娜要跑过来难为你，看来是真的感受到你的压力了。哼，那是，哎，我们家新人那可是未来的大设计师，反正你这条大腿我就是抱定了，我咬定青山不放松。嗯，放开你！